男子在邻居家门口指指点点，下一秒气冲冲上前，狠狠揪住老翁的衣领，一路将他拖出家门，就是一阵拳打脚踢。我刚才没有讲什么，我坐在那边抽烟，有没有？你看衣服啊。他就看见警方到场，老翁赶紧走出来说自己真的好冤枉。事发在2号晚上10点多，花莲吉安乡南海2街，当时一名63岁林姓老翁站在家里门口，有咳了几声。旁边邻居一名义警的儿子当时喝醉了，觉得是故意针对他，把人一路拖出门口痛殴，老翁的衣服整件被扯破。有吵架有打架，我们都不能出去看或者因为怕危险会被打到。大半夜吵闹声太大，附近住户真的都吓坏。只是义警的儿子竟然出拳打人，他的爸爸身为义警，也不但没阻止，反倒加入战局。双方亲友连忙拉住彼此，场面一团乱。双方长期因为有彼此之间身为邻居的问题，常有结怨。那这一次是第一次发生肢体上的冲突。原来双方当邻居已经长达2年多，因为停车问题占用对方建筑物，甚至是宠物大小便等等纷争吵不停。只是千金难买好邻居，这次闹上警局，邻居之间恐怕也彻底撕破脸。3立新闻吕燕、温尔莲花莲采访报道。